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我是钱子。电视机前的观众也请您打开手机和电脑，在 YouTube 频道上搜寻我们新闻大白话，订阅、分享、按赞，并且开启小铃铛。介绍现场加入我们的来宾，评论员朱学恒，各位大家好，以及评论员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东华大学的施正峰教授，大家好。是黑道啊，入民进党，有人说蔡英文是最大的获利者，此话当真？我们先来看看呢，其实哦，每三四年哦，黑道入民进党这件事情就一直被讨论了。我们把时间倒回到2013年。四月那个时候，赵介佑他是小咖，不过呢，他是一个影子啊、哦，就是这一次的这个很多人都在讲的这个黑帮入民进党这个人，他当时大约只有20岁左右，他就加入了新的斗争的时候呢，据说两边都引进相当多民进党这个黑道的势力哦，所以民进党通过了排黑条款，隔年蔡英文当选了党主席，而且那一次哦，蔡总统他的票数是历来最高的票数，于是呢，这个有人就有一点点连结到这个千丝万缕的关系，是不是有可能赵介佑同一年呢，他也担任台北市党部的选对会委员？赵介佑他当然是一个小屁孩，他当然是一个小咖，他后面谁把他推出去的？那表示呢，这所有的这个有可能是人头党员或者是这么高的票，这些党员的票是从哪里来的呢？我们再把时间很快的转到了今年的2021年的一月份，民进党修改了规定，让吴怡农当选了台北市党部主委。蔡总统那时候说了一句话哦，他说 ：“I have a dream， 我有一个梦想，我希望呢，民进党所有的地方主委哦，40岁以下最好都是40岁以下来当主委，最好能够过半。可是呢，现在我们看看22个民进党的地方的这个主任委员，大概两个啦，哦，只有两个人是这个40岁以下。那吴怡农应该是40岁，刚好满40岁。还有一件事情呢，大家观众朋友可能要注意的，就是中国时报的报道哦，传出哦，英系超前部署，现在招兵买马哦，已经有数千名党员进来了，而党职的这个选举门槛也修为一年了，有很多的小动作，可能都是为了后来铺路，为未来铺路。因为2022年的五月，党主席哦，还有很多的公职选举都快要到了。观众朋友，你可以看到呢，我们现在讨论的所谓的黑帮是不是要进入民进党这件事情呢？当然，从赵介佑哦，这个核弹哦引爆，可是蔡总统当年在2013年的那个时候，蔡总统曾经对于黑帮入党这件事，他有说话，我们来听听看。透过黑道啊，来聚集党员的入党啊，那尤其是透过黑道的组织性的运作哈，对于民进党的党员啊，的组成啊，产生的这种量变到质变哈，这个对民进党将会造成很大的冲击，所以这个问题，我想我们应该严肃面对。也就是说，蔡总统并不是现在才知道民进党有黑帮入党的问题哦，早在2013年，在8年前，他就有意识到这个问题的严重性，想要尽力防止。可是他有防止吗？看起来是没有哦，因为在2018年，赵介佑哦，他曾经推选两个人来参选这个党代表，这两个人是谁？一个叫做詹哲毅哦。水利高中毕业，妈祖协会担任志工，做一位虔诚的妈祖信徒。他的政见是什么？用心爱台湾，国民党不倒，台湾不会好。另外一位这个黄姓的男子哦，差不多的背景哦，他的政见是什么？台湾证明。这两个人哦，其实都有很多的前科。也就是说，2013年小英讲的那一番话，可是到了2018年、2019年，一直到现在2021年，民进党的黑帮入党的问题有解决吗？没有啊。我觉得大家看这一次的斗争哦，一看很乱，你可能会觉得说奇怪，这些人不都以前就已经入党了吗？怎么现在被翻出来呢？那自然是这一件事情已经酝酿很久了。你看这一波的斗争里面，谁受创？这个赵家人都受创，然后黄成国也受创，台北市党部受创，现在一拉到蔡英文，蔡主席也受创。那这个中间你会觉得说，哎，奇怪，这一波怎么好像打了那么多人？到底目标是谁？他们被供，他真正的目标不是人，是一个条例，不是人，是一个条例。那个条例就是你前面一路列出来的。
是不是要修正那一个让吴怡农能够在没有加入这个两年的状况下能够选党职？那这一个才是真正出手的派系要斗的对象，因为我们这样讲，一时间可能听不懂，好啦，这个你能不能够入党，能不能够投票是一个关键。以前段宜康就讲过啊，因为以前出现过类似的状况，以前改过就把它改成两年，就你今天找了很多黑庙，公庙义友，好，我们可以这样讲，8+9+9，对，你找了很多公庙义友，因为我们这样讲，现在很容易能够动员两三千人的。啊、除了公庙义勇黑道之外，还有谁？学生呢、啊？童子军吗？学生呢、啊？学生，你哪里来学生？叫他给你那个个人资料，让他去入党啊！你行。所以公庙义勇最容易。公庙义勇，因为是自己人、哦，最容易，大家要玩一起玩，要打一起打，收一收的一起加进去。因为民党现在定的很严格了，就是你要缴党费的人，还得连户籍都同一个地方。那可是那只是增加难度。好，但是修纠结。一招招几千人，那还有什么东西呢？我们这样讲，难道是童子军吗？当然不是啊，就是公庙义友。好，这些公庙义友招进来之后，他从底下的党员人数就影响了党代表的选举，影响党代表的选举，再往上就是选对会的，这个选举影响，然后甚至你要到全代会影响都有可能。为什么这次有派系出手要斗？这一系列中间所有经过人都被撵到，是因为目标在那边啊。那你中间所有什么吴怡农什么，不好意思，你自己活该，你没有能力，你救不了这件事情，我把你撵过去刚刚好而已。因为只要能够再把它改回两年，最近其他派系，不管是中南部或者是什么什么什么系，招进来的几千人通通没有用，票都不能投了，那个才是真正利益。我们这样讲，为什么会说这个他赵介佑担任过北市党部选对会的委员是很重要的，是选对会的全名叫做选举对策委员会，他决定了提名、选举作战、辅选，甚至是员额安排、初选方式，这都是选对会决定的。那你只要能够在选对会里面，凭以前呐、啊，选对会都是派系平衡，但如果你一路能够把人安插进去的话，那明年提名谁？2022我提名多少个议员？我现在是首长，怎么？我们不要说分赃，怎么做势力的分配？怎么拉票？之后你欠我人情怎么还？都是这些可以决定。所以把几个关节给抓在手上，你想要操作，你想要控制，其实就很容易了。而且呢，把这个修党职选举的门槛为一年哦，就是蔡英文嘛，是蔡英文总统，蔡英文主席啊，吴怡农条款，所以有人如果照朱大的说法，就是有人北送哦，你修成这样啊，你这个是要针对谁呀？因为当初为了吴怡农量身打造这个条款，本来就很多人其实心头很不爽，因为你之前两年，其实我老实讲，两年门槛说真的也不算高，你入一个党才两年而已，你对这个党真的有什么了解或是有什么贡献吗？那当然是特别为吴怡农量身打造之后，等于大开方便之门。你开了这个方便之门之后，现在就传出来一下几千人入党。你要知道蔡英文选的最高那一次也不过才87000多票，史上最高了。对，那已经史上最高了。那他一下子弄了几千人进来，你知道吴怡农这次当选主委才多少票？1000多票而已。对，那不是你整个主委，包括下面以后所有的党的这些在台北市的这些提名人，全部都有这些人搞定。那如果这几千人全部都属于同一个帮派，那你整个党部都不要把它辞了嘛？所以当然有人会看不爽嘛。那但是问题是，民党是今天才开始这样的吗？你自己看，赵建2013年4月才入这个党哦，他2014年5月入个党才一年而已，他已经是选对会委员了，这不觉得很奇怪吗？我们再来看，赵建佑今年才29岁。7年前他几岁？才22岁就已经是选对会委员，这是发生什么事情？很明显的，赵介佑对政治当然不是那么了解。对，那是赵英光跟赵俊宇摆在里头的一个人嘛。他也是傀儡啊。他本来也是傀儡。他要的只是他好去带一些小弟啊，干嘛去外面搞。他对政治其实并不关心，真正对政治关心的是他爸爸跟他姑姑嘛。是。那问题来了，你看到现在赵介佑。现在被开除党籍，然后呢？赵英光有被开除党籍吗？没有哦。赵新宇也没有被开除党籍哦。他们的势力还是在里头没有动哦。他推荐的这些党代表，这些人的党员身份都还存在啊，所以他在党内还是一个很大的势力啊。你看那个
这两个31号跟39号这两个人，一看就是谁，就是赵建佑的小弟嘛。你看，连那个证件都，我看都赵建佑随便帮他填的，就随便抄一抄什么台湾证明什么。对呀、啊，那个证件很好玩哦，台湾证明，还有国民党不会倒，台湾不会倒。就随便写写嘛，因为反正证件是什么呢？有重要吗？根本就不重要。没有用心爱台湾。对，他就是一个人头党代表嘛，就是他们势力的一个代表而已嘛。所以这整个党，我必须说，至少台北市党部已经烂到根里头去了。那这一次好，你现在把这个条款重新改回来一年，但这些人都还是党员哦。所以他们的势力完全没有消失哦。你如果没有把他们的势力从根拔起的话，我必须说这个党部还是被他们操纵在手里。不过我们必须讲，我们再回到2013年，刚刚讲到了小英总统那个时候，他其实就意识到说，哎，这个黑帮入党这件事情做严重哎哈，要尽力防止。我们来看看，这是当时的媒体报道，包括了新新闻那一期的封面写的是什么呢？天道盟太阳会染黑民进党啊。总召柯建铭是介绍人吗？哦，打一个问号。另外可以看到呢，这个是一周刊当期的内页的一个也是 cover story， 他写的是主席选战成黑道角力哦。这个小标是派系大佬分拉四海帮，天道盟入党，哇，黑影幢幢。在2013年的那个时候的民进党，可以说是各方势力哦。因为哦，与其说黑帮要进入民进党，应该是这些大佬们。大佬们想要借由这些黑帮的势力把他们拉进来，壮大自己的力量，壮大自己的声势，让他们可以在党内上面哦有更多的势力，有更多的这个子弹。拿来看看柯建铭呢，当时他据说哦是这个拉拢天道盟的精神领袖罗福柱以及天道盟旗下太阳会的创会会长吴同坛哦，拉拢他们两个人入会入这个民进党，然后呢一下子。一方面他是一石二鸟，壮大自己的势力是一，其二呢是一起来挺苏贞昌。挺苏贞昌要干嘛？对抗谁？谢长廷哦。谢长廷呢，他当然也不是省油的灯哦，他找的是他自己办公室的主任，当时的主任叫林耀文哦，他去跟四海帮的杨德云来这个哦，就说哎，立马你来给我帮助一下好不好？所以你可以看到那时候很多黑帮，很多传言，报纸啊、杂志啊，所有的这个事情啊，写的这个沸沸扬扬、风风火火的。